自细汉我就真含慢讲话，佮分段讲话。住伫台南呢，无论是厝边厝内厝外呢，逐个拢讲台语。读国校的时阵呢，煞爱讲华语，我呢讲甲哩哩落落。读初中的时阵呢，我才知影讲，原来呢电视顶悬遐阿叔啊咧讲的语言叫做英格利斯。啊，伫庄骹呢无补习班，所以上英文课的第一天呢，所有其他的同学拢知影讲，这叫做 This is a book, that is a pen。我搁离遐咧26个字母啥拢无，唉，好佳赞呢！我有学 This is a book, that is a pen。OK， 唉，讲到这呢，大家一定感觉讲，哪会安尼哈？啊，讲话遮尔啊含慢，啊，英语搁对人袂着，为什么我有迄个戆胆，竟然想要来读外文系呢？我有一个秘诀，5个字。做伙了。What? What is she talking about? 唔通学英语，无对，因为你若将英语当作是一门课，安尼下课了后，毕业了后，伊就走了啊。所以今日我特别来甲大家分享讲呢，像我这种程度的人，我是安那每一天欢欢喜喜，甲英语做伙过日子。一个重点 ，You don't learn English. Instead, you live English. Make English part of your life. 所以我今嘛特别来分享我的5个撇步。敢有想要知影？有想要知影无？第一步，好，我真爱唱歌。这个呢叫做温拿五虎，香港来的，我甲叫做呢温雅的5只虎。为什么呢？Because they are the fight tiger, they always win my heart. 因为一首歌我真喜意，来叫做什么话？做伙念。哈go sha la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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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la, sha la la in the morning. Whoa whoa whoa, sha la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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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la, sha la la in the sunshine. 有好听无？唱这种歌，你心情会好无？安尼咧读英文时，就感觉心情真好。第二个我真喜欢，叫做阿爸的妈妈咪呀，敢有听过？有啊，好有。因为这首歌呢，就算讲你无听过，不过因为这首歌呢，因为这首歌你一定会喜意。不过呢，我拢甲改做什么话来做伙唱。Singing, singing, singing makes me happy in the English world. 所以每一天下课回来了后呢，就是对唱伴唱因的歌，每一天唱甲欢欢喜喜。这是我的第一步。第二步就是讲，大家呢只要发生轰动武林、惊动万教的大代志时，你一定爱看英文的报纸的标题就好。比如讲呢，在2000年9月11号，在美国发生什么大代志？911的什么话？恐怖大攻击。啊，在今年的6月7日，咱高雄有一件大代志，外国人嘛真关心。来，咱做伙念一下 ：Voters in Taiwan oust a pro-China mayor。什么叫 oust？什么叫 oust？ 罢免咬。啊，迄种呢，逐工呢，从迄种菜篮茉莉头壳顶咧摆的迄种亲中派英语会当讲啥 ？Pro China 咬啊！所以你看，免人教你就知影。7月30，咱台湾人的大代志，外国的媒体将李登辉呢叫做 Mr. Democracy， 什么意思？民主的先生，因为李登辉是带领咱台湾行入民主国家的第一个总统。但拄我讲的这个事呢，你可能呢以前捌拄过，啊，不过呢，一看你就知为什么呢？因为发生大代志的时候，你一定会看新闻。所以呢，就是讲你已经有知识里内底啊，就算讲英文报纸内底有一款名词，你破嘛摇会出来，对不对？真好，好。
既然呢，咱已经拢有这个知识啊，所以咱爱顺续安怎呢？去听英语的新闻，吼，英语的新闻。而且呢，即马网络遮尔啊方便，拢是安那吃到饱，所以新闻呢，嘛当互你听甲饱。而且呢是爱你谈爱你好，什么意思 ？Anytime, anywhere， 这就是我的第3步，行到倒，听到倒。第4步，咱每一工拢会实在做些新的朋友，对毋对？啊，名哪记会了？我着想为一个朋友呢，号一个片名，这个片名呢会当甲伊的男名夹做伙。比如讲呢，来念一个：陈时中、陈雷公、蔡英文、看英文、看新闻。同款呢，若拄着新的英文词呢，我嘛会想办法将声音甲意思夹做伙。比如讲，遮有4个字做伙念一个 ：cervical, eligible, morbid, relegate。好，大家来想看卖哦。cervical 甲中这两三是倒一个较共款，声音足共款嘞。锁里内底，查甫人的什么物件遐尔啊重要，一定要锁里腹肚内底。子宫颈，吼，子宫颈 eligible 甲什么人共款？这两三会用一啦，所以就是合格。好 ，morbid 什么话？老毛病就是疾病。最后一个 relegate 火若落价就安怎降级 ？OK， 好，这是我的第4步。不过上个重要就是呢，爱每一工呢，甲这个新词约会，要安怎约会？每一工呢，我上班第一件代志就是安那电脑爱开机，我爱开机的密码呢，就会安尼设火落价 HLG 降级 GG relegate。大家安尼拍火落价 relegate。火落价降级 relegate， 火落价降级 relegate， 火落价降级 relegate。哇！一礼拜了后，这个词就是你的啊。好，这呢就是我的撇步，我的秘诀，5个撇步。所以，亲爱的朋友，你若甲我同款，感觉英语对你来讲足重要，你千万唔通安怎想要学英语，你爱找着适合你的撇步，甲互你家己会当每一工欢欢喜喜甲英语做伙过日子。感谢大家。